天津路边海鲜菜馆，3鲜熬味孬海杂鱼配脆卷子，鸭炒杂贝鲜微辣美味，咖喱螺丝虾甜鲜口，冰花海胆大锅贴儿，脆脆的包汁儿，太好吃了。吃完来碗海鲜酸辣汤，舒坦。现炒的，你等啊，咱先吃个果盘吧。鸭炒杂贝，看看都有嘛啊？鲍鱼、蛏子、花蛤，还马蛤，看这汤汁，大蛏子真肥呀。微微的辣口，不失海鲜的鲜味儿。火候倍儿好，不熬，有点嚼劲。哇，这马蛤顶盖肥呀！他们家海鲜是名厨，对，能看出来好看。3鲜烧杂鱼，翻面卷子，啊，这大盆呢，挺漂亮。黄鱼、平鱼、带鱼、卡米鱼、大虾、鱿鱼、花蛤。哇，你看这鱼去的特别干净，鱼又新鲜，是咱天津那种老味的脑鱼。看这水嫩水嫩的，我就爱吃脑鱼。哎，鱿鱼，出锅一层花椒油，虾，他把这个虾腿都去掉了，好包。蘸点鱼汤，青子鱼，哎呀，蘸点鱼汤。发面卷子还给煎个干，肉脆吧，还能吸汤。好，水嫩的大白肉，看这肉，多新鲜！咖喱鸡云锅是虾，黄黄的，我是虾够肥的哈，咖喱味儿倍儿浓。包好以后蘸点汤啊，有一丝丝的甜，鲜味儿，这个好吃。海胆锅贴儿还挺好看，一排排。上面是冰花，来个尝，给大伙看看馅儿。海胆颗粒分明，这汁水滴滴答答的。这口下去像在咬那螃蟹花，你口腔充斥着鲜味，搭配着蒜蓉和醋，别有一番风味。现做的，对，火腿丝、鸡丝、虾仁儿、扇贝、鲍鱼、海参、木鱼花，这是炸素丸子。哦，还挺好看。哎，这一锅真不少，做得了哈。对，来碗现场制作的海鲜酸辣汤，他们家真不错啊！这视频到这儿啊，再见。